欢迎收看 iNews 午报，我是华顺佳。同样新闻带你来看到中国广州最近的警方公布画面哦，提醒行人在大马路上危机四伏，因为画面中有一对情侣居然在马路中央争吵，没想到后方突然就有一辆轿车疾驶而来，当场是把女方给撞飞好几公尺，伤重身亡。也是死亡车祸，来看到的是新北市淡水淡金公路上，昨晚十点多发生了一起死亡车祸，一名女骑士被人发现倒在台二线往三芝的路上，而且还遭到车辆碾过，被发现的时候呢已经明显死亡了，而肇事者开车逃逸，警方在现场是发现了一个大型的挡泥板，研判应该是修理车撞上的，因此在调查过程中呢就有许多人热心帮忙提供行车记录器的影像，让警方只花了一个晚上就逮到了肇事的曹姓驾驶。我们持续追踪这一起案件，警方在逮捕肇事的曹姓驾驶之后呢，发现他的身份是一名职业导游，经常开着九人的休旅车载着旅客到处玩，但是怎么会发生这样子的意外又肇事逃逸呢？他向警方说，昨天是因为跑完车之后呢，想要到三芝朋友家借宿一晚，经过事发路段时没有注意到马路上有人，才会因此碾了过去。接着来关注的是香港的反送中抗争，过去曾经爆发过多起的警民冲突，现在又传出有一名16岁的少女在被拘捕的期间遭到了港警轮流性侵，甚至怀孕了还被逼要堕胎，有医师这个医院的急诊室的医师9号出面证实了这项消息。前行院长苏贞昌到南科视察扩建案，对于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他批评国建国造是这个成果先是要韩国瑜不要唱衰自己，再酸韩国瑜日前的挤流选民、挤流政府以及匈奴说是选情不好的推脱之词，而台北市长柯文哲在三重助选则是用广告奇才来形容韩国瑜现象。是屏东有眷村改建的国宅举办歌唱比赛，却被说是回到了老蒋时代开始戒严了吗？怎么说呢？因为这指定曲啊限定三首，分别是中华民国颂、梅花以及我现在要出征。体坛动态来看到田中马拉松今天登场，世界三铁冠军伊登他受邀领跑，体验被誉为最有人情味的马拉松赛事，尤其是田中马拉松的补给站向来让选手们期待。今年赛道上呢，除了有社区在地美食，也有烤大猪、龙虾、牛排等等，让选手感受在地满满热情。Angelababy 她拥有高人气，走到哪都引人关注，但是有时却也因此遇上了混乱场面。有一名女粉丝，她之前到机场来接机，却疑似因为挡到了另一名男子的镜头，居然就被对方掐住脖子，导致场面一度失控。而南韩防弹少年团他们死忠粉丝更是遍布全球，但是最近却在越南惹出了风波。越南一名国中男学生因为创立了反防弹的粉丝专业被人检举，而校方却以违反校园伦理为由处罚他停学四天，还得在全校面前忏悔，这样子的处分也引发正反两极评价。外送平台上客人可以填写附注让外送员跟店家特别注意，但如果是太过无理的要求就可能造成对方的麻烦了。最近就有店家说看到备注栏的内容傻眼，因为煎蛋不要煎，两颗蛋加进萝卜汤，而另一碗汤香菜和九层塔要五倍，汤一半就好。这些内容非常的复杂，尽管店家也是花了20分钟终于完成了，却还是遭到这位客人在网络上留下负评。插播最新消息，要加油的民众要赶快把握机会了，因为中油宣布明天开始汽柴油价格每公升各调整0.2块，调整之后的价格分别是925无铅汽油每公升26.6元，95无铅汽油每公升28.1元，98则是30.1元，至于超级柴油每公升24.4块钱。而说到了加油，现在呢点数换购大战也开打了，加油站兑换商品的吃的用的通通都有。以中油来说，洗衣精人气最旺，可以换用点数来兑换，也可以用买的，今年是已经卖出了51万瓶呢。而全国加油站则是以餐券最抢手，去年就卖出了将近1000张。许多人都非常关注的12强赛，台湾是首度挤进了6强，超级循环赛的首场赛事明天就要在日本千叶球场开打了，而我们三立新闻团队也到千叶球场采访，带您一起来看。
三立新闻团队到日本千叶球场，可以看到十二强赛超级循环赛跟决赛的备板已经架设好了，而且呢，第一场比赛就在11月11号要来登场，在旁边这边售票。第一场赛事呢，就是墨西哥对上台湾，这边已经出现我们的国旗了。还有呢，日本对上澳洲的比赛。另外就是12号的时候，在晚间的7点钟日本时间会是韩国对上台湾。不过这边韩国呢，拼音上出现了一点小错误，但是没关系，因为在这边卖的票内也自由席，一张不到500块钱台币，所以有一些台湾球迷还是特地飞过来这边要看比赛。马上带你进球场看看。想进到球场得先换证。十二强超级循环赛和决赛受关注，共有636位国际媒体申请采访。进到球场里，今天是官方练习日，现在场上正在练习的就是我们第一场的对手墨西哥。我们预计有可能会派出的先发投手是江绍庆。不过除了看他们练球之外，也要来注意一下场地，因为在千叶球场使用的是人工草皮，球会怎么弹怎么滚都跟在台湾不太一样。不过也有球员对千叶不陌生，旅日左投陈冠宇就效力千叶罗德海洋队，日职火腿队王柏荣今年也在这出赛过，林鸿玉、陈俊秀、郭彦文等好几位桃园队球员则是来打过友谊赛，林鸿玉还曾轰出全垒打，这次台湾球迷也很期待。球场外头工作人员正在布置商品部，这些商品呢要等到明天球赛正式开打之后才会开卖。来看到十二强这次有哪些纪念商品，包括有小熊、钥匙圈还有徽章等等，价格从台币100多块钱到600多块钱都有。而这次呢使用的是中华台北的会旗作为 logo。 比赛11号就要开打了，目前出了太阳，在球场内感觉没有想象中冷，但是明天温度还会再降，而且降雨几率也会稍微高一些，我们也会持续为您掌握代表队的备战状况。三立新闻曾建群、谢淑明在日本千叶采访报道。国际消息来看到，玻利维亚自从10月20号以来，民众不满总统选举舞弊，爆发了大规模的抗争。不只有大批的远景倒戈加入抗议阵容，而7号更因为有3名学生在抗争中身亡，让示威民众呢是一气之下闯入了市政厅，将女市长呢是直接拖到了大街上泼洒油漆，还公然剪去她的头发。中国解放军最近在内蒙古举行大规模的军演，但是却被随行的记者拍下演习当中的大型装甲运兵车跑到一半居然断了履带，尽管官方表示状况很快就排除了，不过还是引来了不少网友嘲笑。双十一购物节进入倒数计时，根据调查，有78%的中国消费者会三思要不要抵制美国商品。另外，有超过50%的中国人表示，为了对国家的忠诚，可能不会买美国货。但是同时，反送中运动持续抗争，现在香港网民也在网络上发起抵制中国双十一的活动。中国政府在2013年推动“一带一路”倡议之后呢，就连续6年成为柬埔寨最大外资来源。不过人民币来了，豆渣楼也如影随形。今年6月，士雅努市一栋7层楼中资建筑就倒塌了。而另外，现在又传出中国借由观光输出一条龙式的产业链，借此要绑桩柬埔寨，也已经引起当地人士的反弹。再把镜头转向日本，日皇德仁5月1号即位以来有多项祝贺仪式，昨晚在皇居广场前举办庆贺活动，就吸引了3万人共襄盛举，更出动了国民天团蓝线唱以及知名童星芦田爱菜登台致辞等等，让皇后雅子是感动拭泪。而今天下午还有压轴的祝贺游行活动。